Hello，大家好，这是 X。然后我这次看的时候是接续上一次，就是说讲什么东西。我觉得啊，看这个东西是说翻译的话，很多时候有自己的那个语义嘛，之前上次有讲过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嘛，sleep through the 直接翻译的话，我会说你们直接翻译的话，很大的问题就是说你会一直记单字，记单字，你但是会一直忘掉，就是你脑袋会空白。我觉得是像这个 screen，还有很多时候是难词，这个词我不知道是谁用的，Steam 是翻过来吗？你们都一样嘛，就是词典要长在自己手上，你用手机也好，你用电脑也好，你用平板没差，你到用都是要用你下载那个 app 啊，下载那个用 Google Translation 都可以。好，那这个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一个一个的选项，读书，然后这个是翻过去不读，那我们读书，然后来看一下，那我会跟大家带过一次啊，我不知道带几个，带到选项过为止。好，fairly ly 嘛，副词嘛，好，这样变副词哈，转副词 ly，这个书还蛮细的，但是我仍然会读到明天晚上，一下子才能够完成。然后他预估啦，预估可能明天晚上，但是有可能，除非自己不一定看。如果前提是他读这么快，Siri 是女主角，Ask me about tomorrow，他跟你讲读书这件事情，然后至少说他可以在明天的时候跟他聊这一个事情。grabs 就是说也翻动。我打开了封面，把封面打开，然后开始一页一页的阅读，然后它的主题还蛮明显的，在结束，尤其是它结束第一章节的结束，然后是可以看出这一本书是在讲是一个爱情的故事。那大家可以知道说，翻译的时候，它就是这样子一直翻，一直翻，中间很可能是断开了，也有可能是连在一起。比如说，我们这一段嘛，像是翻动书页，然后再看 This is a love story，那这一个动作可能就是补充。It is a love story 是把返回去这一个翻页的时候，它的补充说明。翻译成中文就说书，它是一个书，是一个 love story，因为中文没有办法没有名词的情况下直接翻进来，而且也没有像日文那样子把东西省略掉，所以前面是说前面这句是什么？书嘛，翻动书，所以主词就是书，所以书 is a love story，它必须要书。书在这本书是爱情小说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本书适合 Siri 非常好，然后它会有点奇怪。如果是科幻小说或者是什么 Guide，都可能是什么？等一下我查一下。我是一样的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没有什么好骗人，或者说狗美容狗美，我听一下音声音，Glammy 都 Glammy 为什么要连在一起？好，upskill 来比较像是 upskill，像是
狗狗美容，是狗狗美容一样。其实我看不太懂是在讲什么鬼。sci-fi 就是科幻性小说啊。那如果你想要查的话，这个我没有办法翻出来，像是一些像是科幻小说，或者是有一些可笑的，像是狗狗美容的引导吗？或者是狗狗 Glomar 的 他的那个叫什么指导，他的那个指导书吗？就是他会有发单张吗？我认为他在讲的是这件事情。第二人称嘛，蓄意，他有他真的有狗吗？我还不知道。Soon enough，很一阵子，很快，我就发现我在读到第二章节的尾部，然后到目前为止都还蛮有趣的，是我认为跟我自己预期一个爱情小说会有的是一样的，definitely 也是 ly 嘛，副词，像像这整段 definition something different than what I was expecting from a love story 这一坨前面和正边这一个是修饰这一个 love story，也就是说这一个名词它的状态，这一个爱情故事是这一个阅读的人认为毫无差别，然后认为完全是一个爱情小说会出现的。I should probably，我应该要多写一些心理的感想，我不知道怎么这样翻对不对。然后我读到现在，包括我读到现在，然后让我跟那个 Siri 还是 Siri，我看一下啊，Siri，让我跟 Siri 有东西话题可以去讲。好，然后他也没那么的常讲话，所以我想要跟他谈更多事情。我把书放到我旁边，seat 吗？set 是 seat 吗？为什么啊？其实我没看过这个字，seat。好，set 有些词真的是很奇怪。很多时候，他们比如说哈姆雷特就会有很多乱七八糟的词汇，他只是为了堆砌那个复杂程度。就是说，我们想要文豪之类的，都会想要咬文嚼字。像是村上春树啊，他就很常讲一堆有点奇怪的东西啊。然后村上春树讲一些像性之类的东西，他很多性的描写。好，那我们继续翻下来。我把书放在我曾经做过的地方，然后身我身体蠕动，想办法在桌子和我的书桌内挤出一点空间，然后我应该要尝试着去早点吃晚餐。哦，在去学校的还蛮容易，还蛮熟，我已经还蛮熟悉的。
然后我现在还有2周可以时间去记录。mild 是温和的，ghost 是尘埃吧，尘埃。风，微风 blow 是微风吧？还是因为我 made 是轻微风啊？对啊，整段是微风 mid。好，微风在 permanent，我都没看过。Heavily 在路面，然后我看着他们在毫无章法，我看着这些东西是毫无章法的，就是可能有点乱乱的意思。然后当我要准备过往路，我突然有点奇怪的东西碰到我的肩膀，在旁边看，就是我想要看到的人，这就是 Siri，早安 Siri，然后他 greeting，他向我打招呼，然后他的 Claudia 稍微露出一点微笑，早安，然后绿灯了，那我们就走。我先看，我们就走了，然后这一个圈圈，然后过街。那其实我并不觉得讶异，我会遇到他在这边，然后算了，我先继续念过去。好，我确定他会跟我一起走到学校，毕竟这是我第一次遇到他的岔路。好，那你今天过得如何啊，Siri？我能够我知道那个问题，然后试着做 conversation，跟他说会话。我还蛮我还蛮喜欢跟大家在一起的，但是要让他开口的话，需要很多的经验。然后我很好啊，你怎么样？我很好，我就在讲屁话。好，他看到，然后 Siri 看到笑着对我的微笑回答：“我知道我们的是个朋友，然后是一个，在我想象中我们是一个好朋友。”occasion，我瞥了一瞥，在我的身边，我看到他正在看着我，我们的眼神交汇了，然后他把他的头转过去。当哪一次我看到他，我转过头，他就会转过去，德西问他是不是想问我什么？你想的什么想法啊？我没有想法。他说我没有想法，我想要知道，我我可以跟你更多时间再走吗？再走向学校，他想要跟我一起上学，那这个还蛮大胆的。就如果要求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他微笑，然后点头，让他用，然后头用比较有活力的方式点了点头。我没有办法，没有，我也觉得我想要跟他走到学校，因为这个我很难拒绝。如果你要翻这边的话，可以说我没有办法拒绝
想要跟他上学这一件事情。好，look at my watch to check the time. It says over quarterly two. Quarterly 是1/4吗？反正就是7点15分嘛，7点15分，7点11分吗？哦，45分哦，7点45分，因为他说到了 quarter 15分钟后会变8点，那这个意思是什么？7点减15分，所以是45分，因为45分加15分就会变成8点，是这样子。好，35分，我们之前是怎么遇到的时间是7点35分？哇，你们有病啊！干嘛记这种东西啊？好，那大概跑就跑这个部分。我没有说会去跑什么地方，我只是说跑一段，然后给大家去看一下。